因为太热的了，那个公园说办好了，说有妖人，我说哦，妖人，那个怀中年那个妖人。四川91岁的黄老太离奇怀孕，腹中胎儿已完全发育成型。子女们得知消息后，个个面色难堪，毕竟他们的父亲已经去世多年。那么这个孩子的父亲究竟是谁呢？难不成老太太真的做了什么让人蒙羞的事吗？然而面对众人的质疑，黄老太的一句话揭开了一个尘封了60年的秘密。黄老太究竟是怎么怀孕的？腹中的胎儿又有着怎样离奇的身世呢？喜欢本期视频的朋友，别忘了添加关注，长按点赞支持一下，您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。在2007年的夏天，四川省眉山市青神县医院里，正在上演着一场让所有医生都目瞪口呆的怪事。刘主任一遍又一遍地看着电脑上呈现的影像，他甚至开始怀疑自己的眼睛了。一个91岁的老太太，怎么还可能怀孕呢？然而报告上清清楚楚地显示着，老人的腹中有一个已经成型了的胎儿。要知道，正常的人类女性在50岁以后就很难自然怀孕了。世界上年龄最大的孕妇是70岁，而且还是做的试管婴儿。可黄老太都已经91岁了，这个年龄的孕妇简直是前所未有。尽管刘主任已经从医20多年了，但还是头一回碰到这种怪事。这个黄老太身上究竟发生了什么呢？这次怀孕又是怎么发现的呢？黄老太本名叫黄义勋，是他们村里出了名的长寿老人。别看黄老太如今已是90旬的高龄了，但是她的身子骨一直很硬朗，口齿伶俐，耳聪目明，甚至还能自己打水做饭。那天黄老太看天气不错，坐不住的她就决定出去溜达溜达。也正是这次出门，让黄老太的秘密瞒不住了。黄老太像往常一样在田埂上转了一圈，没想到在回来的路上却发生了意外，结结实实的摔了一跤。这可把儿子罗炳文给吓坏了，毕竟老年人可是最怕摔跤了。为了安全起见，就要带黄老太去医院检查。可黄老太却觉得自己不疼不痒的没啥事，何必去医院花那冤枉钱呢？然而在家里待了几天后，黄老太却出现了比较严重的症状，小腿浮肿，恶心呕吐，吃不下饭。眼看着情况越来越严重，罗炳文不顾黄老太的反抗，和妻子一起把老太太送进了医院。一开始他们怀疑黄老太摔跤伤的骨头了，就去了骨科检查了一番，但是医生却没找出来什么毛病。在听说老人还有恶心呕吐的症状后，就建议他们去做个 B 超看一下。因为医生注意到了黄老太隆起的肚子，而且摸起来像一个硬块，可能是肚子里的什么脏器发生了病变。然而他们怎么也没想到，黄老太对做 B 超这件事十分抗拒，说什么也不愿意去。还是罗炳文一不做二不休，直接把黄老太推到了 B 超室。于是就出现了开头令医生们匪夷所思的一幕。刘主任对这个结果很诧异，不过还是把黄老太怀孕的消息告诉了罗炳文。罗炳文更是不敢相信这个结果，毕竟黄老太已经91岁了，而且他的老伴也已经去世40多年了，咋可能会在这个时候怀孕呢？罗炳文觉得医院的这个报告不靠谱，91岁老太太意外怀孕，医生一查孩子的父亲竟然是黄老太已经去世40年的老伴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黄老太身上又藏着什么秘密呢？于是就带着黄老太回了家，没想到不知怎么的，黄老太怀孕的消息不胫而走，很快整个村子里的人都知道了。他们对此议论纷纷，有的人认为黄老太90多了还能怀孕，那肯定不正常，说不定肚子里就是个怪物。也有人觉得黄老太不检点，肯定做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事，否则他老伴已经去世了，黄老太怎么会突然怀孕呢？面对村里的闲言碎语和异样的眼光，黄老太一直保持着沉默。但是他的儿子罗炳文却受不了了，他打算带黄老太去更大的医院检查一番。然而大医院出具的结果和之前一样，黄老太分明就是怀孕了，腹中的胎儿四肢健全，有着完整的躯干和器官，完全是一个发育健全的胎儿。看到这样的结果，罗炳文也不禁开始怀疑了起来，难道黄老太真的做了什么让人蒙羞的事？可仔细一想也不可能啊，黄老太衣食起居都和他们在一起，而且黄老太的性格也不会做这种事。罗炳文被这事愁得食不下咽，一直沉默的黄老太看到儿子面对那么多的流言蜚语，最终还是不忍心，把藏在心里多年的秘密吐露了出来。黄老太对儿子说自己确实怀孕了，面对众人惊讶的目光，黄老太接下来的一句话更是一时激起千层浪。他说这个孩子他已经怀了60年了。随着黄老太的叙述，一件60年前的往事展现在了众人的面前。原来早在1948年黄老太就怀孕了，一直到9个月都顺顺利利的。但是黄老太在快临产的时候，在家里不小心摔了一跤，她痛苦的呻吟声把当时在门外玩耍的5岁儿子罗炳文引了过来。看到母亲倒在地上，罗炳文赶紧去叫在田里干活的父亲回家。黄老太当时的情况很不好，家里人赶紧把他送去医院，但是当时的交通状况不太好，
他们离医院还有很长的一段路要走，中间还要过一条河。一家人费尽九牛二虎之力，终于把黄老太送上了船，但是因为路程太过颠簸，黄老太在路上羊水破裂，还流出了很多的血。当时他隐隐约约有一种预感，这个孩子可能保不住了。果然在经过艰难的长途跋涉到达医院后，医生告诉他们胎儿已经死在腹中了，这对当时的黄家人来说简直是个晴天霹雳。不过在他们还没缓过劲的时候，医生的下一句话又让黄家人忧心不已，因为现在黄老太的情况很危险，死在肚子里的孩子必须通过手术拿出来，否则时间长了死胎会散发毒素，对母体产生严重的危害，尤其是黄老太的情况严峻，必须要赶紧做手术。原本黄老太准备听医生的话做手术，但是当他知道120块的手术费时，毅然决然地离开了医院，因为他们贫穷的家庭负担不起。黄老太回到家已经做好了等死的准备，但是几天过去了一点事都没有，除了肚子有点大其他没毛病。他也试过村里的土方法打胎，四川91岁黄老太离奇怀孕，胎儿完整，四肢健全。可是黄老太的老伴已经去世多年，孩子的亲爹究竟是谁呢？面对众人出怀疑与猜测，一个60年前的秘密终于瞒不住了，这其中到底有什么隐情呢？但是没有任何的效果，久而久之黄老太也就习惯了，反正不影响他下地干活上山爬树，只不过这终归不是什么光彩的事，黄老太和家人就没对外提起，这一瞒就瞒了60年。可是当时的医生说情况危急，为啥黄老太却一点事都没有呢？刘主任通过检查发现，原来黄老太这一胎是宫外孕，当初羊水破了之后，里面的液体和血水排得比较干净，胎盘裹得紧，形成了一个真空状态，所以杜绝了死胎腐烂的可能。时间长了，胎儿被母体吸收逐渐钙化，所以黄老太的肚子才会硬邦邦的。而黄老太之所以小腿浮肿恶心呕吐，也是钙化的胎儿压迫了神经，按理说黄老太应该进行手术，但是他年纪大了经不起折腾，只能慢慢吃药调理。这个60年前的秘密揭开，村里的流言蜚语也渐渐减少，希望黄老太能安度晚年。大家对此有什么不同看法呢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讨论。喜欢本期视频的朋友别忘了长按点赞加关注，非常感谢大家的关注和支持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